冒险游戏，英文名叫 Adventure Game， 简称 AVG， 是电子游戏里最为古老的类型之一。它最为典型的表现形式就是密室逃脱之类的解谜小游戏。也许日系玩家的第一反应是恋爱养成等各种文字冒险游戏，啊，这又是另外一个故事了，以后有机会再聊。时至今日，随着游戏产业的迅速发展和技术水平的不断提高，单纯的 AVG 已经很难满足现在愈发挑剔的玩家们了。不过前阵子火出游戏圈的超凡双生和底特律算是替传统 AVG 出了头，同时这也给冒险游戏行业带来了一丝希望，说不定随着轻度玩家的涌入， AVG 游戏将会迎来第二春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我的公屏公屏，我又回来和大家分享电脑上那些有意思的老游戏了。本期我介绍的这款游戏是在冒险游戏渐渐没落的时期，由一家小公司谱写的《冒险游戏界传奇》。The Longest Journey 最长的旅程，是由挪威丰乐工作室，也就是 Funcom 制作并发行的冒险游戏。最初的挪威原版发售于1999年11月19日。并于次年的4月和11月分别发行了英版和美版。作为该工作室的首款独立制作而非代工的游戏，最长的旅程由于其本身极高的素质获得了口碑和销量的双丰收，为 Funcom 的发展壮大起到了关键性的作用。啊，所以说他们之后立马就改变经营策略，转型去做网游了。最长的旅程是一款点击式冒险解谜游戏，游戏也真的只靠玩家在画面中点击就可以完成所有操作，比如用左键点击场景来控制主角移动，或是在道具栏里将收集到的物品进行组合，又或者直接将物品从道具栏里拖出来使用。除了移动鼠标加点击左键以外，没有任何的操作性可言，因此能吸引玩家的地方就是它的剧情和谜题了。不知道会不会有人期待着我接下来用五分钟带大家看完剧情呢？很可惜，作为我给一款以剧情为卖点的游戏的尊重，我是希望大家能亲身去体会，而不是光听我说，所以我就不剧透了。这里仅略微谈谈我个人对游戏世界观的感觉。最长的旅程的世界观塑造，我觉得可以说是教科书级别的，一个科学世界，一个魔法世界，分别代表了秩序与混沌。科学世界有和现充朋友们的喜怒哀乐，以及隐藏在繁荣社会背后的暗流涌动，而魔法世界居住着各类奇妙的生物，在拥有无限可能的同时也危机四伏，而主角就穿梭在其中，慢慢的将这不可思议的世界呈现在玩家眼前。啊，说实话，其实按照我现在的眼光来看，这种配置其实很老套，但胜就胜在他们将这个世界安排得井井有条，合情合理。大量关于风土人情的细节设定让人眼前一亮，在看似老套的设定中有着无与伦比的新鲜活力，相信也是这一点在当时俘获了大量玩家的心。然后不单单是世界观，游戏里的角色塑造也十分有魅力。女主角 April Ryan 是一位十分惹人喜爱的女性，既自主独立又充满了女性的柔弱纤细，经历了冒险的磨砺后，更是变得成熟勇敢有担当，堪称新世纪女性的榜样。网上还评价说，她是少数几个不会因为颜值低而被玩家嫌弃的女性主角。大家要知道，作为一个完全没有武力值，纯靠智力的主角，在群芳斗艳的女性角色里获得这种评价，可是相当厉害了。更为难得的是，她还是个吐槽狂魔，俏皮的调侃和精准的吐槽大量穿插在游戏中，很好的缓和了游戏较为缓慢的节奏。接着是可以成为冒险游戏灵魂的解谜部分，大部分时候解谜游戏好不好玩就看解谜时的体验，如果谜题太难会劝退大量玩家，太过简单又会让人觉得索然无味，游戏体验大打折扣。在这方面，无尽的旅程做得还是很好的，谜题整体难度不高，很少会让玩家卡关，印象里我玩的时候也就只有两个地方卡关了，因为这游戏是有点自由度的，同时有好几个场景可以去，而且不是每次都有明确的提示告诉你下一步该怎么做，
比如这女主角房间后面的窗户，作为游戏里最早出现的场景之一。深谙这类游戏窍门的我，早就把房间里能点的地方都点过了。谁想到这窗户除了能开开关关，让女主吐槽吐槽对面墙壁以外，还可以让女主探头往下看。下面的臭水沟里还能获得个完全没有任何提示的道具。你要知道，这游戏不把道具拿完是无法继续剧情的，所以我在这里卡了很久，最后还是求助攻略才知道竟然有这么个地方。另一方面，游戏也有对玩家很友好的设定，道具在被拖到能够使用的地方时会自行闪烁，这也算是变相降低了解谜的难度。卡关的时候把包里的东西挨个翻出来，在画面里晃晃，说不定就能找到解决谜题的办法。相信现在知道这些小技巧的你们肯定会很顺利的通关游戏的。游戏的画面和音乐我就不做具体评价了，反正大家看到现在所有的内容都是取自游戏的，合不合自己的口味大家可以自行判断。我只能告诉大家，其实冒险游戏在画面表现上具有先天优势，但游戏中的 3D 建模与同期其他游戏相比并不出彩，过场 CG 里的女主角更是绝对说不上好看。毕竟那时候的 Funcom 还是个小作坊，实力有限，这点咱们就体谅体谅吧。最后，最长的旅程的衍生作品《梦陨：最长的旅程》在2006年发售。注意，我用了衍生作品这个词，而不是正统续作。它的正统续作将是一款名叫《最长的旅程：家园》的游戏，在2013年有过开始制作的消息，可惜应该是流产了。而14年开始，《梦陨》的新章节的推出算是侧面证实了这点吧。好了，《最长的旅程》我就介绍到这里，感谢 China AVG 汉化组的辛勤付出，让我能够玩到这么好的游戏，也希望大家如果有兴趣可以去体验一下。那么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我是公平，我们下期再见。